迎来到小明的右脑。今天我们来谈论一下关于 judgment 的事情。无论是在生活中还是在文学评论中，我们都在不停的有意无意的评判着身边的人事物。接触新鲜事物时，我们的大脑会自动采集并形成一些信息，成为我们的第一印象。但只有在接下来的互动中，我们才能持续收集更多的信息，去验证我们这些第一印象的真伪。比如小明一直很讨厌小强，但是小明应该做的不应该是疏远小强，而是假装开心的和小强一起玩耍。这样小明长大了之后就可以做一个视频来有理有据的证明小强真的是一个很讨厌你的人。同样的，在文学评论中，我们重视有理有据，形成的观点需要基于充分的文本证据。当然，也有人批评说，文学评论只是在有了第一印象或预设立场的基础上，才去寻找适当的可以支持那个论点的证据，也就是犯了所谓的 cherry picking 的逻辑错误。比如小明对于小强的观察，可能就是来源于小明很讨厌小强的这个偏见，所以只能看到小强身上的缺点。但是小明认为，形成第一印象和预设立场是我们所不能控制的。但在寻找证据、细读文本的过程中，我们可能会发现到与我们立场不同的证据，从而形成更客观的接近真相的判断。今天我们会以 Copydian 里面的家财为例，和大家讨论一下在文学作品中人物评判的复杂性。Copydian 是郭宝坤先生写的剧本，相信看过原文的同学们已经非常了解这个故事。如果你没看过原文的话，就去看啊。他在祖父悉心经营的 Copydian 里长大后，出国留学定居，现在回到新加坡，希望劝说祖父改变 Copydian 陈旧的经营模式，或者把 Copydian 搬出即将被拆迁的老城区，甚至关闭 Copydian 转去做别的投资。剧中从头吵到尾的就是这么点事情。如果大家见过所谓的标准答案，家财就是一个市侩势利、抛弃传统、崇洋媚外、钻营投机、毫无原则的人。不过不由分说的将这一顶顶大帽子扣在家财的头上，真的公平吗？家财是一个市侩势利的人，这一点的确没错。家财在做出决定时，衡量标准永远是能不能用最少的力气将利益最大化。他懂得如何生存，懂得顺应市场需要来调整自己和宣传自己。这也是为什么他建议祖父在地产市价还好的时候赶快卖掉 Copydian， 认为日夜不停的经营模式不符合经济原理，希望通过自动化、现代化扩大营业。随之而来的便是他的传统意识淡薄。这一点在家财放弃华人谦虚的传统美德，结婚几年却从未回家探望祖父这一点，以及他自己所说的这个时代国家、居留地、公民权都不应该看得那么认真，也可以体现出来。只不过在描述人物性格时，我们很容易把自己卷入偏激评论或者偷换概念的错误中。比如有人认为家财毫无原则，而且分析中用来证明家财毫无原则的例子是他把自己研制的专利技术卖给了主顾，并且自己转头开了新的公司与之前的公司竞争。乍看之下，为了利益放弃自己的智力成果的行为，似乎足以构成没有原则的指控。但是如果仔细阅读原文，我们会发现原文中的家财身处的情况是，如果他不卖专利权，那个集团马上就要停止光顾，那样一来，我名义上还是老板，可是生意可就完蛋了。在那种情形之下，会用一个主权的名义又有什么意思呢？这是一个商业博弈中进退两难的困境。一方面，这种本身就不夹杂任何人情的商业环境会不可避免地推动家财做出出卖专利权的决定，也就是说，所谓的原则在客观条件制约下是无法守住的。我们是在谈自由意志吗？不管客观条件怎么变，家财还是可以坚持自己的想法的呀。保留专利权，寻找新的贸易伙伴，有什么不可以的？虽然可以，但是正如家财自己所说，卖掉专利权后，我有一种前所没有的快感，因为我在不断超越自己。我有一种前所未有的自由，因为我不会再被自己建造的旧框框绑住，不敢继续前进。这句话出现在阿迪达斯的广告里，是不是就是激励人心的话语？而出现在家财的身上，就是他缺乏原则的体现呢？选择守住传统，还是不断开拓？面对时代潮流，选择顺势而行，还是逆水而上？都只不过是不同的选择和不同的生活态度罢了。如果我们说家财毫无原则，难道不就是在把一种特定的思维方式、一种既定的价值体系强加在每一个人的身上？一切不符合这套规矩的人都变成了缺乏底线了呢？第二类别，偷换概念的错误下，有人指责家财看似理性，实则钻营投机。钻营投机这么大的一个词，是耍弄手段以谋取私利的行为。通常来讲是损人利己的行为。再来看这些人证明家财钻营投机的例子，因为家财说见到墙壁，明知那是硬的，为什么要去碰它？为什么不要避一避？还有对比祖父的面对困难这种大无畏的大不了我变回一个穷光蛋，我不怕的态度，好像体现家财遇事畏缩，只想找捷径的软弱态度。回到原文，祖父当年面对的困难是独自一人闯荡南洋，他拥有的只有2个选项，要么咬牙坚持活下来，要么死。
换句话说，他当年的情况是无处可躲。反观家财，他的困境是老咖啡店生存艰难，只有成功转型的咖啡店才能存活的困境。也就是说，在这种情况下，所谓的躲，即顺应时代潮流，才是存活的唯一出路。我们这里当然不是说祖父对于传统价值的坚持没有意义，而是强调家财的行为是出于现实角度考量，是时代作用的结果，也是一种个人生活态度的选择，而不是他钻营投机的产物。毕竟家财的本意不是为了通过歪门邪道来获得个人利益，而是想给全家人一个更好的出路。以上两个特点只是两个例子，对于家财的评判有失偏颇的不在少数，有的是基于对文本断章取义的片面理解，而有的只是选词上缺乏准确度和敏感度。比如家财想要让祖父搬店的行为究竟是善于变通，还是唯利是图，或者是二者兼备。我们无法使用非黑即白的扁平式评论看待家财这样一个复杂的原型人物，而且单纯的性格讨论并没有多大意义。家财这个人物折射出来的是现代化社会中年轻一代的思维模式，从而也体现了现代化社会中人们的生存现状。现代化其实就是物质化的过程，在这个以利润为规则的环境下，人们要想生存，就必须做出崭新的和传统乡土社会不同的选择。传统和现代的冲突其实就像是理智和情感的冲突，我们无法评判谁对谁错，而只能以一种接受社会现实的方式去接受它，再在二者之间寻到一种微妙的平衡。copy 点原文只是通过祖孙二人的冲突，真实的反映了这一现实，是对于传统和现代化关系的讨论，不是对于现代化的否决。如果我们在文学评论中对家财这个人物采取全批判的态度，其实是对主题的误读，而且也会极大的缩小文本的讨论空间，也缩小了文本本来应该有的现实意义。只是以上的讨论也终究是我们的观点。美国诺贝尔文学奖得主艾略特曾说过，文学评论是 the common pursuit of true judgment。每当我们试图论证些什么的时候，我们都离我们自己的 true judgment 又近了一步。可是我们怎样才能知道我们的结论不是来自于自己的偏见和局限性呢？也许小明无法真正的说服你，就像家财和祖父的争论最终也只能不了了之。但是小明希望知道，屏幕前的你认同小明所讲的多少东西，又有什么不同意的地方呢？文学评论是一个无法推理循证的所谓伪科学，但是小明依旧希望通过和你的交流达到求同存异的目的，这样我们才能 be slow to judge， 以冷静客观却又含有同理心的方式看待每一部作品，看待这个世界。谢谢你们收看本期小明的右脑，希望大家多多评论，因为小明的右脑希望营造开放自由的讨论空间，也希望大家可以在交流、掐架和学习中每天喜欢文学多一点。我们下期再见。